微软 MicroBit 14周的教学，首先我们来介绍第一个范例，闪烁的心。那请同学建议同学呢，一个地方开到 MicroBit 的编辑环境 OK， 然后专案的地方记得点选开新专案。好，预设新专案就是在开始时跟重复无限次，对不对？那接下来请再开一个 MicroBit 的地方在首页哦，点选哪里呢？点选教学的地方。好，不要再点，再往下这地方呢，就会看到微软的14周课程，这地方设计得很棒哦，把点选起来。那在前一节呢，我们介绍过了，在这个地方呢的最下方，它有针对 MicroBit 的 Basic 基本的输入，基本有没有输入啦、音乐啦、LED 灯啦、每个模型。那这边还有回圈哦 ，blocks 回圈的一些概念，这里很棒。JavaScript 的语法，哇，这里很多啊、形态啦、数字啦、程式的概念，这里都有。那我们回到最上面来，好，第一个 projects 专案，这时候呢，我们来点选第一个啊 ，flashing heart 闪耀的心，哎，中文的啊，闪烁的心，有看到吗？那第一个他说，请你放置指示灯在当开始的时候呢，然后画一个爱心，要自己画哦，好，这个可以自己涂的。好，所以我们回到这里来，那名称呢，我们把。一旦进到 MicroBit 第一件事应该点选什么呢？先给它名称吧 ，Flashing Heart， F L A S I N G H E A R T， 哦，再提醒同学不能使用中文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好，将显示指示灯拉到当开始时，再开始点选基本的地方，显示指示灯拉到这里来。那这个地方呢，这宽。高各5×5 25个，就是这25个 LED 灯，来画一个爱心，我们爱心瞄眼吧。好，就这样画。怎么画呢？就用点选的方式，点点点到的地方就表示灯要让它亮的意思。让你点到的地方，待会灯就会亮这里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哎，哦，这里还搭两颗，所以可以一边参考一边来操作。那这地方呢，就两个页签来操作。那接下来，哎，就做完了呢。接下来做什么事情呢？请点选下载，然后 copy 到你的 MicroBit、哦、就可以点选下载。不过我们等一下再看啦、啊。我们等一下先做什么呢？好、哦，在开始的时候两个，一个爱心，一个中间是空的。好，步骤三，再来一个，按右键复制，中间空的，就变这样吧。一开始这样变这样，那图同学可以自己画没有关系哦。所以呢，再加这个吧。爱心有点点不一样哈、哦。钟欣老师没有很仔细看，一开始这样啊，接下来换成空心了，再切过来，你可以 step by step 一个来看。那这个是开始的时候呢，那循环的时候呢，也把它拉进来，移动这些积木到 forever， 就是重复无限次再下载。啊，那也可以变成三个哦，爱心、空心这个。啊，我们来拉一下吧。按右键复制。按右键复制，再加一个，按右键复制，红色表示亮，那浅蓝色表示不亮。啊，最后一个呢，聪琪老师想画一个叉叉，我想跟那个有点不一样，闪烁的心叉，这个可以自己点。好，来，那这么可以预览一下哦。哦，所以其实这个地方呢，一开始的这个地方，那这个地方提供你自己画。那这个地方是它现成的图形，让你自己挑。所以一开始的时候呢，我希望点这个小小的箭头，希望出现的是一个，好，音乐符号好了，哦 ，add note， 八分音符的符号。来，我们开始喽。refresh 音乐符号，接下来就爱心闪烁了。一开始的时候有个音乐符号，接下来就爱心、空心跟一个叉叉。哎，我想换呢，好啊，那就换就来换啦、啊，我们换成。方形的就自己换，换完的时候呢，把中间取消，这图都可以自己画，所以这25个 LED 可以让你来自己绘制。再来一次吧 ，Play 音乐符号。啊，老师，音乐符号我来不及看，所以呢，这地方可以加什么呢？基本的地方有时间的控制叫暂停，100是 0.1 哦，这叫毫秒。当我打1000的时候，表示一秒钟，也就是音乐符号一秒钟以后才会出现爱心、空心的方形。再一次哦。Play 音乐符号，经过一秒就进到爱心空心哦，啊，这速度就很快了。
当然这地方我们可以再加。好，那程式全部做完了，对不对？第一个主题我们就依序做，这边有焦点说明，要点什么呢？下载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吧。点下载的时候呢，到这个地方，档案名称给了，这时候点存档。当你存档那瞬间，就会下载到 microbit 的我们电脑里面来。在我们电脑里面呢，在这个地方下载区，你就会看到这个档案。好，按右键把它复制到我们的 microbit， 按右键把它贴上。贴上去那瞬间呢，事实上 microbit 灯就亮了。好，这地方是模拟区，对不对？那同学，我们来看一下 microbit 的地方哦。来，聪琴老师使用我的数位相机，这个。来，你看一下吧，聪琴老师这个灯就已经在亮了。好，要 reset 怎么办呢？好，翻过来，这边不是有一个 reset 的钮吗？这一颗。好，哦，手指头好大，有吗？点一下。又重来，不过转过来的时候可能又重来。爱心符号经过一秒钟，然后就再来做闪烁，那这个就是 microbit 的整个一个操作。好，来，那同学就试试看吧。